出发挑战快乐向前冲。我特意开了辆长城炮，这样我赢得了冰箱就直接拉回来了。目的地山东济宁，全程1000公里，出发！你们瞧好吧，必须拿下！1000多公里，开了12个小时，我们到达了比赛的现场。看没看这一排冰箱？我是有备而来，我开着车拿到冰箱，我直接就拉走了，是不是？看我一会儿的表现吧！健美界的大旗我来扛，快充的冰箱我来搬。接下来有请今天的第一组挑战。为什么这次又要卷土重来呢？在哪里跌倒就在哪里重新爬起来吧。展示一下肌肉。3、2、1，开始！哇，这个就是臂力啊！保存实力可以了。博士挺身，不能输啊！哎呦，把腿并着。哎呦，哇！谁说把腿并着？你上来。有信心吗？有信心，闯到最后一关，拿走大冰箱。孙良轩说我们这赛道都给他跑出残影了，你是想让快还是慢？最快，最快是不是？好，是，那就最快，速度拉满。来吧！大冰箱呢，我今天势在必得，而且我还给大伙准备了好东西。前2天在家里收拾出来不少闲置，今天给大家画咸鱼出了。所以呢，对于用咸鱼卖咸食赚钱，我这一次没用的金箔枪、空气炸锅就10块一个出了，还有华为平板、拍立得运动手环、耳机、音响都是全新的。点击评论区链接，上链接搜李玉刚就可以找到了，记得关注一下。接下来我还会持续上新，你们要是有啥闲置，也可以挂咸鱼卖了赚点钱。对了，兄弟们，你们说我大冰箱拿到之后我该怎么处理呢？你们有啥好的想法可以告诉我。准备开始冲关了，冲！我都没有见过赛道这么快过，对不对？哇，都已经连成片了！什么情况？父皇在，或者脸皮在脸上。快乐向前冲，继续冲！哇！不服输啊！再来闯一次，不然这人不是又毁约了！嘿，走了，咱就是舍不得离开的。哇！看刚刚这怎么样？好的。哎，第2关不能再落水了啊！在哪里变好的一样啊？继续在哪里？这冰箱是你闯关成功的吧？对，卖给我们。卖什么哥？我这从哪子？要吧哥？要，准备给你了呀。就是准备卖给我的，对不对？对。买一台回去给我的学生们交代一下。同学们，冰箱拿到手了，这趟没白来啊！哎呀，这趟没白来啊，差点就空着车回去了。